你这人别吃了，你香肠都吃你脑子里了是吧？不是，你这人是不是有什么毛病啊？他们犯什么错了，凭什么要开除啊？你差点扎着我，你知道吗？你还戳了我心呢。他们犯什么错了，凭什么开除？好，我告诉你，陈一凡偷奸耍滑，不干实事。田佩兰除了爱打听八卦就是打听八卦，田雨贤性格暴躁不服从管理，月月更是谎话连篇弄虚作假。我说的有错吗？那温静呢？她勤劳肯干，凭什么把她也开除了？你没发现我刚刚说的所有场景里面都带上她了吗？那怎么了？企业需要的员工是可以专注聚焦自己的专业并且快速成长的员工，而并不是一个像她这样没有原则没有规划只会做老好人的这样一个人，在公司里面这是致命的，你知道吗？你行，你巧舌如簧，你都准备好了一套又一套的是吧？那我今天就听你讲完。你刚刚差点扎到我，你得跟我说对不起。我跟你谁让你说把他们开除的？对不起，没有诚意。对不起，你说不说你？别过分。你知道，绿川正在研究一项针对猫犬淋巴瘤靶向药的实验。知道。一旦这个药研发成功，绿川会选择一批试点医院进行宣传跟推广，在宣传推广的过程当中，被选择的医院就会获得大量的曝光。但这个并不是重点。重点就是在短时间之内可以成为新药指定使用的医院，所以在我的计划里面，田林本身就是全国首家。那不是好事吗？但是现在的田林不配。这家试点医院必须是最专业最高水准的医院，不然谁会服你？所以我今天对你提的一切要求，我都是在为了朝这个方向努力去发展，所以我希望田林的未来可以更加专业化、品牌化、规范化。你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吗？道理我都懂，但是开人不可能。你为什么听不明白？我还听怎么明白？田林现在的运营模式是一种家庭式的管理模式，是靠着人际关系在运营。而且所有的人际关系全部都来自于你的父亲，相当于你的父亲在用他自己的人格魅力经营这家医院。你觉得这样没有风险吗？风险太大了，一旦你的父亲倒了，医院就相当于没有了，你听得懂吗？我只是希望你能从这件事情里面吸取一些教训，不要重蹈覆辙。我知道，我让你改变，我让你换人一定会带来短暂的痛苦，但是我觉得对于田林未来的发展来说，这点痛你必须得忍。对不起，这个痛我忍不了。你怎么就听不明白我说什么呢？是你听不明白。田林成立至今，人员变动时常有，但是我们从来没有主动开除过任何一名员工，你知道这叫什么吗？叫圣母。呸，这叫人情味儿。人情味儿有什么用？人情味儿能帮你提高业绩吗？还是能帮你拿到试点医院的资格？人情味儿对于今后田林的发展有什么作用吗？没用，没用，行了吧？但是他们可以在医院岌岌可危的情况下坚守到最后一刻，这就叫人情味儿。他们都是人，这个医院是有感情的。像你这种自私又冷漠，连个朋友都没有的人，你压根儿也理解不了。你想开除他们可以，那你就先开除我。情感是情感，工作是工作。你说了，你去你的场上去。